今天我还是在我们车间来介绍两个炉子，然后因为这是我的工作，每天都为了销售而向客户介绍我的产品，而展示我们公司的生产产品的质量。那么这两台炉子呢，它是一套，一个是淬火炉，这两台炉子，一个淬火，一个回火，主要用于这个大型零件的调制用的。它这个炉子呢，一台是高温炉，是没有导流系统。这台呢是回火炉，回火炉呢里面是有不锈钢的导流系统。这个大家可以看呢，这个炉子可能跟别的炉子不太一样啊，它会比较高。它为什么比较高呢？因为我们在做这个大梁结构的时候啊，会做的比较扎实。我为什么要介绍呢？你看咱们这个大梁啊，我们现在我的一个巴掌跨上去，这个我们是20厘米。这个就是我们大梁都用20厘米，这个车子是2.5米宽，2米宽，2米宽的情况下，有效区是2米的情况下，我们都用20号槽钢和工字钢来做。这个炉子正常装100吨，它是不会变形的。